无啊，阮哦一般讲哦，讲那叫做石葡萄啦，石头葡萄啦，无籽的。葡萄藤下刚结果的绿珠还没成熟就被剪下，果实大小也只有往年的三分之一。今年不止卖相差，收成更惨。天气，你在滴万花滴开花的时阵吼，拄到落雨，拄到透南风，这拢会发生这个石葡萄，因为受分歹嘛。台中市葡萄种植面积约451公顷，主要集中在新社、后里以及外埔区。今年老天爷不赏脸，三月底连日下雨，又碰上低温，造成葡萄花穗授粉不良，出现高比例单尾结果，也就是俗称的石头葡萄，让紧接着而来的6到8月夏果采收很不乐观。要慢的这水哦，我跟你讲哦，剩无一成，一分地卖无20000块啦。啊，我跟你讲，若你人讲正常哦，一分地以4000斤来讲是无介重。啊，4000斤哦，12万，问题要了8万，了要几十万。少量的时候也是这个价钱，量多的时候也是这个价钱呐、啊。农民怎么会赚得到钱？农民根本就赚不到钱呐、啊。葡萄套袋、农药、肥料，全部都涨价啊。产量锐减，价格却还是拉不上来，果农也越讲越无奈，现在只能把希望放在10到12月的冬果采收。经过初步统计，台中市葡萄受灾面积共164公顷，平均损害程度37%，损失金额约3900多万元。目前已经提报农委会核定，已争取列入天然灾害救助。农业局争取列入天然灾害救助，只要审核通过，每公顷将可以补助9万元，对果农来说不无小补。欢迎新闻洪世成、林伟旭、刘佩婷，台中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